当年爱慕姚明的澳洲美女球员为何不来 WCBA 打球？在08年奥运会闭幕式，劳伦杰克逊叫住姚明，姚明则是和他握手，但是劳伦杰克逊直接忍不住和他拥抱，并且两人拥抱了很久。除了拥抱，他也曾写情书示爱姚明，可以看出劳伦杰克逊是多么喜欢姚明。当年有看过北京奥运会的观众应该会对劳伦杰克逊的印象比较深刻，当时在开幕式上他与姚明深情拥抱，可以说是聚焦了全世界球迷的目光，甚至还有不少人起哄让姚明娶了这个大个子美女。当然他们只有相互赞颂，没有互相爱慕，这个对姚明爱慕有加的澳大利亚美女球员其实有来 WCBA 打过球。在2013年赛季开始前，劳伦杰克逊就加盟了 WCBA 黑龙江女篮，但是因为年纪偏大，1981年出生，加上伤病缠身，打球状态是日趋下滑，于是2016年就宣布退役了。身高 1.96 米的劳伦杰克逊面容姣好，长发飘逸，曾经被誉为女子篮球界的第一美女，实力也是世界顶尖级别。2001年 WNBA 选秀大会上，劳伦杰克逊被西雅图风暴在第一顺位签下，整个职业生涯共获得三次最有价值球员。后来因为身体原因回到澳大利亚之后，加盟堪培拉首都队，在澳大利亚联赛中又获得了四次 MVP。 此外，除了 WCBA， 劳伦杰克逊还参加过俄罗斯、西班牙、韩国的篮球联赛。劳伦杰克逊在 WNBA 取得了很大的成就，但是后来由于伤病不得不选择退出，很多人也是希望劳伦杰克逊可以来 WCBA， 希望他能真的和姚明在一起，可是姚明早已经心系业力，劳伦杰克逊知道自己没有机会，所以他也没有来 WCBA， 他知道自己没有机会得到姚明。